都排好队啦！今天点名领个肉肠吃啊！点谁谁过来，拿上自个儿吃饭的家伙记得啊！开始点名啊！司玛丽，来，孙棒棒，来，这吃饭的家伙也没拿啊！来，孙胖妞，领肉。来，最后一位了，来，孙梦露。大哥哥大姐们呐，你们都是有钱的人呐，谁有那多余的零钱给我这流浪的人呐？大哥哥大姐们呐，你们都是有。皇上有旨，上菜羊羔蒸熊掌。哈给可甜了，来一口呀，好吃着呢，快点快点，来，沈耀多，给你来一口，没骗你吧？是不是甜着呢？来来来，再来一口，还吃吗？我愿做你的小狗狗，为了你我愿意摇尾又摆头，不管你去哪儿我都会跟着。I have a pen, I have an apple, apple pen. I have a pen, I have pineapple, pineapple pen. 呼噜噜呼噜噜，打起呼来像猪猪，对不起猪师傅，我爱听你的呼噜。呼噜噜呼噜噜，打起呼来像猪猪，猪八戒被洗足我。好飞机呼呼呼呼呼，飞机啊火车呜呜呜呜呜，火车啊脚步噗噗噗。屎尿多，没事，没干啥。就剃了你撮毛，没事，那么多毛呢，这2根算啥呀？是不是？不过剃完了找不着对象了，找不着对象了。老鼠有那个有老鼠，大手里 OK， 大老鼠吃肉蹦3蹦，小老鼠吃肉不回。我先说1、2、3、4就喜欢你，然后说5、6、7、8就爱上你。我是巴布尔本，他是本布尔巴，巴布尔本布尔巴，2个快乐小妖怪，人见人爱美如花。我是好朋友，感觉人生已经到达了高潮，感觉人生已经到达了巅峰，我的灵魂已经遨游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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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挺别致。哈 K 的洗剪吹套餐，屎尿多的毛发唤醒套餐。干啥呀？你也做头发？不行，你还小呢，不能做头发。别哭，给你做醒了吧？行，你等着我啊，我去准备东西去，行吧？柴米，你别乱动啊，马上就好了。
不许动，听见没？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吗？柴米，你看看你还满意不？哎呦我的妈！